您好，欢迎光临 Big Break 去海岸线公园湿地漫游区，来公园内享受一次自助游。Big Break 区域海岸线公园属于东湾公园区域的一部分。公园拥有湿地生态系统，并位于沙加缅度、圣华金河三角洲，全面吸引游客游览他们在地的区域公园。当游客一边饱览湿地漫游区，一边还可探索 Big Break 历史和生态的重要性。在导览站扫描二维码，使用您的语言和按自己的步伐探索湿地。在展开您的探索之旅前，我们的职员希望花一点时间提醒游客，这个公园和地区是许多原住民的祖籍地。许多曾操 Bay Miwok、Plains Miwok 和 Delta Yukas 等语言的部族祖先和家人，自古以来就称这片土地为家。早远的今日无人记得起是何时代，而他们仍然对这片土地怀有深厚的感情。希望您今天能发掘 Big Break 的重要风貌及其特别之处，这样对于这个属于多族部落的土地，您将和我们一样肃然起敬。